空位都填进来。现在还站着的朋友，不要害羞，不要考虑了，搞不好你心中生命中注定的另一半就在这个人群里，所以不要害羞，就坐下来，就坐下来，好不好？请大家不要害羞，就坐下来，就坐下来，尽量把你前后左右的空位都填满，尽量把你前后左右的空位都填满。三方折纸，三百多人要看后面吗？今年，不出来那边里面全部。哎，老师，你快吧。